如果汽车在不平整的路面上行驶，前轮处有咕叽咕叽的响声，或者在刹车停住的时候，前轮有咯噔的一下，赶紧检查一下前轮小吊杆。这就是小吊杆，上端连接避震，下端连接平衡杆。它的作用就是把一侧车轮的上下震动通过平衡杆传递到另外一侧车轮，减少车身左右的高度差，增加稳定性。小吊杆的两端分别有一个球头，可以自由活动。如果球头里面的润滑质泄漏，或者里面的机械结构出了问题，那么就会产生异响。比如这个球头防尘套因为破损，里面的润滑质都漏光了，所以活动起来就十分的干燥。由于小吊杆比较纤细，所以它是底盘件里面最容易损坏的一个零件，没有之一。不过由于吊杆比较便宜，也比较好换，建议车主在听到底盘有异响时，优先让汽修店师傅检查一下小吊杆。